一个撇，短小又粗。向左大一点，注意这个横，它这个起笔的位置和收笔的位置。动用完之后，向右上方斜的提按，注意向内，然后再向外，稍微停顿一下，扣上去，向方向，向左上方。这两点要有高低变化，横这个横向左边伸出去要长，竖钩要垂直，两点向竖钩这边靠得紧一点，一个点要轻，一个点要重。粗细的对比，这样子高低错位，横都是向右上方斜的比较多，间距比较相等。注意这个勾的地方应该在这个转折的外边。